这哪是难吃啊，这根本是好吃。每根米线都裹满了浓郁的调料和臭豆腐。这种软软的长毛的臭豆腐用来煮小锅米线，在云南或者说至少在昆明附近还是很流行的，但它们都是带汤的，一旦变成干拌米线就成了豆花拌的。我就真的很好奇，无数的米线店，难道没人想用臭豆腐来干拌米线吗？难道是有什么我想象不到的难吃之处吗？不行，我决定试试看，想象中不会那么难吃呀。而且这种臭豆腐质地非常的软，所以可以有类似于酱的效果。先来炒个干拌米线不能少的肉酱，其实也能少了，但是就会不够好吃。锅里倒点油，先把肉炒下去。我这个是冷冻的肉末，还有点没完全解冻，表面还有点干了，所以颜色不太一样。把肉末炒散，等到肉末炒香了，就是表面有点金黄色了，就加点草果粉，再加1大勺香辣酱。这种香辣酱就是比起单纯的豆瓣酱要更复合一些。盐就不加了，因为香辣酱已经很咸了。把酱炒均匀，然后炒香，肉酱就炒好了，非常的简单。要是放点姜蒜末会更好吃，但是懒得弄了。现在就可以来准备烫米线了，锅也懒得洗了，只是炒了肉酱嘛，直接把水放进去。先烫一点生菜和韭菜打底，最后再烫米线。米线很快，因为它本来就是熟的，烫个几十秒就可以了。本来是想最好把臭豆腐拿去蒸，但是感觉有点太麻烦了，后来又想微波炉，但又怕不够软，所以我干脆还是就直接煮一下吧。在它碎裂之前，我觉得我应该能眼疾手快的把它捞出来。来，最后组装一下调料，先来点番茄丁，干拌的米线呀、米粉、面条之类的，放点番茄进去都会好吃很多。再来点生的切碎的韭菜，姑且称之为韭菜花吧。葱花听着正常，韭菜花就像另一样菜了。然后加盐、酱油、蒜油，1大勺油辣子，再来点蚝油，最后放上多多的炒肉酱。放的时候要往底下挖，然后把油也带上一些，这样才香。这就好了，看着卖相已经很诱人了，我觉得没有难吃的理由呀。唯一的败笔可能是今天臭豆腐买的有点生，所以我不太确定它能不能像酱一样把所有的食材都裹住。让我来把米线拌开试试看。确实这个臭豆腐有点生，就没有达到那种可以化成酱的状态。不过还是一拌开就闻到了浓浓的臭豆腐味，要是能再发酵2天应该会更好。不过也没关系了，因为它的质地还是很软的，还是可以把它拌均匀。就一直能闻到那种臭豆腐和其他调料一起的香味，应该说臭香味，好香啊！我来吃吃看哦。怎么来说它的味道呢？就是不仅不难吃，而且还出乎意料的好吃，非常好吃。每一根米线上都紧紧地附着着各种调料以及臭豆腐。干拌米线本来就好吃，然后引入了臭豆腐以后，它就把整个东西都变得更浓稠了，所有的调料就更能附着在米线和臭豆腐上。臭豆腐的味道也没有过于浓烈，但不知道是不是因为我今天这个豆腐有点生。总之就是一切刚刚好，每一根米线都油亮油亮的。不过话虽如此，如果是本来就不爱吃臭豆腐的人，应该接受不了这个味道。这种臭豆腐的质地就有点像有臭味的豆花，那种四川豆花粗糙一点的，所以整个吃起来也像是豆花米线的加臭版和浓郁版，大概可以想象出它的味道。然后不得不说，番茄加在里面真的是再合适不过了，因为整碗米线都比较浓郁，然后油润，所以难免会有一点点腻，但这时候就突然可以吃到酸酸的番茄，特别好的平衡了整个味道。要是你们能买到这种软的臭豆腐，然后也不讨厌它的味道的话，非常值得一试。拌米粉啊、面条之类的，我觉得都可以。